呦，这是我的包裹哎，你在上面干嘛？嗯？你以为你站得高看得远吗？嗯？儿子，哎，我要开包裹了哎，你能让开一下吗？哎，真乖，去自己的小盒子抓一抓，玩一玩吧，肩膀。你怎么又走了？还是想来玩大箱子是不是？嘿嘿，兄弟，兄弟，你怎么又进去了？啊？嗯？看到盒子就不行了嘞？啊？这个盒子够大是不是？哎呦哎呦！哎呦哎呦！你搞那么凶干啥喽？哎，兄弟，这么大的盒子够你玩了。够你玩了。我好害怕它咬我。这个时候得让他爸爸来逗他。天啊，肥猫！他攻击我哎，嘿，有点生气，现在不知道为什么。兄弟，哎哎，好，关。耶 ，surprise！ 嘿嘿 ，not that one。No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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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， 走开走开走开。剑宝与牛皮纸。哇，你们都融为一体了哎！剑宝，为什么长的颜色都一样呢？好开心哦，自己一个人玩纸可以玩，乐在其中。哎呦，哎呦，还转了个圈哎！剑宝，你在干嘛？抓狮子哦？玩得很开心，还要看一下镜头，很有镜头感的剑宝哎。回去回去回去。抓抓狮子，好久没洗澡了哈。要跳进来吗，剑宝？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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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呦，你是在打我吗？刚刚什么情况？自己卷个圈。你打我！玩累啦，爷妈。姐姐，不玩了，腻了。你一抓它就可以玩。准备过来。你看它些，你看它眼睛，
就是一脸那种瞳孔放大的放大那种，对对对，就是很现在就是很兴奋。非常的兴奋，很多 adrenaline 那种。哦。哈哈哈哈